徒们，大家跟我一起来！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喝的那个恰恰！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喝的那个恰！樱桃小鸡嘟嘟的脸。我等手舞蹈。我人就像从前一样，大老板，我就做法。
好像离挨揍真不远了啊！太整是不是？太整，说你没听着对不？哎呦，你咋那么可爱呢？